9号开始发言。所以7查杀哦。想想哦，小狼不砍10。7号查杀，哇好，我真的被1号的烟打动了，知道吗？我视野中现在3狼就是2、4、10，应该是完全一坑不跑。因为2刚起身，我忘记聊这个，是2刚起身发言的时候，上一轮他说他狼坑打6、8、9，那他的10呢？5呢？那32不是要开一个吗？就完全歪到一个很夸张，所以2就一定是狼。加上2上一轮说他要回头了，可是他还是铁铁把这个票给1，所以2是一只狼。然后30你是真猎人，所以你一定要回头，还是你还要站这个10边？因为你还要站10边的话，10等下一定就把你打定狼了。如果他站5边的话，10跟12是双狼，那就会有2个机械狼，外置位的机械狼。可是他们是谁？就是现在都没有技能啊。然后因为8跳女巫嘛，然后就是我没有认识到10跟12的双狼的时候，他的2个机械狼应该要有什么操作量跟技能，就是都没有发生。所以我觉得好像还是站10边，可是10刚的发言又很划水，就是好像想要轻描淡写这样划过去，然后你又要直接验7，你验7验不到东西啊，你的视角应该要是验7验不到东西，然后你却说验7验9就结束了，超怪的哎，怎么办？我好想回来哦。小赖敲完在笑，他可能是滑板，现在脸超高。小赖是你脸好高，箱子哎，如果你是好人的话，我会对你大改观，我再也不误会你了。你明天我见到你就把我怎么会这么高？怎么会掉成这样啊？而且我把拳头放在胸口。天黑请闭眼。我是好人，我也是好人。我觉得不要给小赖其他我都我也我 OK， 被明报。对，第2局成功，过了，随便。终于审查不了，第2局。有吗？不是我啊，我是好人。第一轮是好人。哎，谁？刚刚谁举叉？我们3个，我们一直同步。好。啊？我也是好，但我举拳。我道歉。没有，我觉得什么叫我是那个坏人？哎，老实说，我觉得来，你们2个确认你有怪吗？谁像好？我啊，我就觉得今天是小赖，现在看谁跟我无所谓啊，我们就不同意而已啊。那反正这回，我真的好悲伤啊！哎，有些牌也会有挂下面，不是只有坏人。好，我误会你之后再给你道歉。我要出来，我不要道歉。哎，你刚刚真的是举圈还是举叉？我举圈啊！我以前你举什么？你举什么？你告诉我。你也举拳，我是好人，我是好人，我也是好人。我也玩错，你玩对哦，你玩对太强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可以不同意，对，我们可以不同意，我们可以不同意，民主意识。好，你能量小一点。什么能量？他就会走1个礼拜，不然怎么样？好，3、2、1，继续拍。